可是我只想当你的男人，你让我整天看着你和那个白泽卿卿我我，我宁可去死！那你就去死吧。陛下，不知赵臣前来有何要事？待朕拟定诏书，将雍王贬为庶人，发配南疆，终身不得归境。陛下，雍王谋反，罪大恶极，如不斩草除根的话，只怕会有后患。朕意已决，不必多言。退下吧。是。这酒是富春楼的，菜也是你爱吃的。这个就是本王的断头饭了。陛下一心要将您当众凌迟处死，以儆效尤。我等尽力求情，但陛下圣意已决。他竟如此辱我！原来我在他心里竟然没有半点情分。殿下，如今白泽胜于正宫，若是殿下愿意，我愿代为求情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啊！本王岂是贪生怕死之人？让我向白泽那个贱人求情？本王宁愿自我了断。陛下，请问，雍王，这杯酒就当朕给你送行。陛下，陛下，不好了！雍王他，雍王怎么了？雍王他自尽了。什么？只有白氏大人曾去探望，等末将赶到白氏大人府上，他已经服毒自尽了。陛下，陛下就算心情再不好，也不可如此损伤自己的玉体啊！
你的表情可是在心疼朕？你是不是觉得朕很可笑？明明富有四海，却看不清身边之人。陛下别想太多了，白泽只希望陛下好好的。我去给你拿药。你可知道，刚才你舞的那把剑，是雍王送朕的生辰贺礼。白泽来圣国10日尚短，并不知情。是啊，你来大圣不过短短数月，就导致朕君臣离心，左膀右臂齐断。太子好缜密的心思，好歹毒的手段。来人，将白泽押入天牢。你一字不招，只说要见朕。朕来了，你说吧。陛下，你杀了我吧！你想死又何必叫朕过来？是想朕看你遍体鳞伤，心生动摇吗？父皇曾经告诫过朕，君王应当无情无欲，称孤道寡。可朕偏偏不听。朕将一颗真心赋予你，你回报朕什么了？我现在说什么，陛下都不会信。白泽不会死，白泽之求，陛下一件事，放过破路军当中的邻国将士，他们参与叛乱，定是受到雍王的胁迫，身不由己。你知道这5日有多少破虏军死于朕的手下吗？就是你，利用白石刺激雍王叛乱，他们才会无辜枉死。你现在再来跟朕说这些，不觉得自己可笑吗？为白石，只有那10万灵票的往来，此时陛下早已知情。除此之外，其他的事情皆与我无关。你真当朕是个沉迷美色的昏君吗？打从你进大圣做质子的那天起，你就处心积虑地想着怎么除掉雍王了吧？陛下既然认定白泽有罪，又何必要逼问，让我亲口承认？我是让你亲口承认，好让朕死心。白泽也一样，只有见到陛下以后，我才能死心。你说什么？有了权谋之术，
放眼整个圣国，无一人能胜过我。若我真的有意要陷害勇王，必定会缜密的筹划，又怎会让陛下轻易的发现这是和我有关的？不管陛下信不信，我白泽都没有和白氏秘密谋划，设计陷害勇王。你觉得你现在跟我说这些，我会信吗？人之将死，我又何必欺瞒陛下？禀告陛下，白氏死后，有人在书房放火，意图销毁证据。幸好属下奉命去搜查白府，及时抢出来未被烧毁的信件。有人放火，白氏不是死于畏罪自杀，信是何人所寄？依属下看，白氏应当是遭人下毒灭口。给他寄信之人是邻国三太子，信中写明，若白氏成功害死雍王，嫁祸邻国太子，可得1,000两黄金。歹毒庶子！真相大白，死也瞑目了。胡说！这不许你死！从小母后便教育我，伴君如伴虎，生于皇家，不可生妄念，更不可负真相。我在父皇面前谨小慎微，从未出过半点纰漏。唯独对你，居然心生贪念，好像以真心换真心。我的残念划过桑田，直到那轮回的终点。我自诩聪明，愿为花落溅似水流如今看来，却为此生相约。真是愚不可及，的是青山千劫，不愿泪别红颜。贪恋红尘风月，愁如烟。来世只当真爱过我，只愿再见念你我，再续前缘。事情到了这步田地，你我之间还配提一个爱字？不，不爱了。不，我只是中了三皇子的诡计，我也是真心喜欢你的，我会弥补你，这会弥补你的。不必了。白泽对陛下死心了。白泽，快来人，传御医！白泽，解不开的是青山千劫，不愿泪别红颜。贪恋红尘风月，愁如烟。来世只若初见，只愿再见念你我，再续前缘。已经1天1夜了，怎么还在发烧？再续前缘。白泽，白泽，我相信你，你还愿意跟我厮守吗？
醒了，快穿浴衣。白泽，我对不起你。陛下身份尊贵，无需如此。草民白泽，受不起。你我之间何必如此生分？照顾你，是我心甘情愿的。若真是如此的话，陛下将草民送回驿馆，便是对白泽最大的恩赐。是我对不起你，我一定会补偿你的。你有什么心愿，我能达到的，我一定会答应你。不要了，我可以对天发誓。白泽只有一个请求，请陛下允我归国。你回不去了。在你进大牢的这几日，邻国已经将三皇子立为太子。不可能！父皇母后明明承诺过我，而且父皇身体刚健，怎么会？除非他们以为我再也回不去了。我在圣国被你纳入后宫的事情，要是早已经在邻国传遍了。当初三皇子送信给我，承诺我只要把你留在圣国，帮助他成为太子，他便会世代跟大圣称臣。我为了留住你，做了错事。陛下为大圣谋划，何错之有？雍王被三皇子持计生死，我已经自食恶果。白泽，是我对不起你。白泽，你愿意做我的正君吗？你现在已经不是邻国太子了，你可以不用处处以邻国利益为优先，你做我的正君吧。大圣国力更胜邻国，你我齐心合力，必定可以一统天下，共赏太平盛世。正君，陛下与我三弟勾结，为我前程断我后路，如今却要慷慨承诺，许下正君的位置，是想我感激涕零的进你的后宫吗？我对你是真心的，我只想和你白头偕老。真心？你我之间还有真心可言？
请陛下允许我扳回一关。你还是不愿意见我吗？我最近跟着宫里的琴师学琴，才知道，原来当时你为我弹的歌曲叫做《凤求凰》。你终于肯见我了。这些靡靡之音，陛下还是别谈了吧。堂堂邻国太子，居然如此精通这些靡靡之音，难怪你们邻国打不过我们大圣。我以为你听我弹琴可以开心一点。陛下每日亲临驿馆，不怕遭人非议吗？我只是想见你。陛下现在见到了，请回吧。也不知道他这几天有没有好好吃药，伤养的如何？有刺客！别害怕，我保护你。只是我得收点好处。来人，押入天牢。是。陛下，你受伤了？我没事。白泽，三皇子的事，是我这辈子最后一次骗你。你可以原谅我吗？我始终没有办法恨你。跟我回宫吧，这里不安全。
这是？陛下曾经说过，你喜欢肉肠。如今这救命之恩，白泽无以为报，唯有以身相许。不知陛下可否接受？没想到你还会说这样的话。陛下，今夜白泽是你的。在人中走丢，情深在山外等候，往事留在眸子，蓦然回首。千帆在云海漂流，分别留在某处渡口，微雨流絮与我岁岁白头。长风走啊，走春秋啊，我独行迹千赴夜寻舟。雨星空啊，口星愁啊，我正在喧嚣寂寥树梦。不如人间有把百般滋味入喉，方知人间事多难左右。醉在山河走吧，百态冷暖染皱，才把世事无巧一角都看透。春秋这一夜大雪满头，才把世事无巧一角都看透。等遇上春秋这一夜大雪满头，方觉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足沾风月是热，一世烟火两头，才醉万丈红尘如酒。等遇上春秋这一夜大雪满头，